医生、医师，一点、一点儿、一点点，一些，本、章、英文、指、问题，意思，餐厅、饭馆，画、画，读、会，为什么，下课，说话，考试，懂，念，课，教，告诉，错，门口，知，牛，猪，雨，空气，功课，教室，句子，休息，非常，房子，房间，楼，门，桌子，椅子，床，开，低，不错，天气，冷，热，下雨，风，山。